我怎么会在这里？这是荒渊，我怎么又回到了这里？魔神，又是你！你把我带到这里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吾正想问你，身为魔胎，却一直躲在仙门之中，你以为这样就真的能改头换面了吗？你好好记住吾这副面孔，这才是你未来唯一的样子。你错了，我过去曾是魔胎，但是现在我是仙门弟子苍九明。很可惜，如果你魔胎的身份暴露，你的同门还能容得下你在仙门吗？能不能容我，与你何干？愚蠢之极！明明是狼，非要披上。可以摘下你的面具了。没想到吧，师父。他太近了。你以为通过欺骗吾的感情，就可以解救三界苍生吗？真是可笑！你都看到了吧？记住这副令你害怕的面孔，这才是我本来的面目。不对，这不是真的，这是那妖物制造的梦境。澹台烬，你只能是吾。苏苏有危险，我得过去救他。原来自始至终
你对我还是心怀恐惧。叶修，是你吗？请问曲掌门，可曾听闻过一名叫做叶惜雾的女子？好像我们仙门里也没有听说过这个人。她是我们衡阳宗的弟子吗？叶无她无父无母，甚至并非是一个寻常意义上的人。你到底是真的叶惜雾，还是又一个假萧凌？这位仙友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认识你。好了，故事讲完了，我们去找萧凌吧。好。思雨，真的是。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说过，你就算。
为什么你偏偏要这个时候出现？我现在还不能和你相遇。对不起，佩佩。在那里，没想到万年来水尽干涸，竟将洗髓印显现了出来。若非如此，我们再找10年恐怕也发现不了。动手吧！哎，等等，在上清神域之内动手，我们太过吃亏，得先声东击西一下。你去把他们引开，免得乱了我们的大计。叶妹和风石已经在山下待命了，我这就去与他们会合，让衡阳宗大干一场，不也痛快？扶牙要与你们同归于尽。哎，当心！你是来救我的吗？你叫什么呀？哎，你要去哪儿？我能不能和你一起走？这里真的好可怕。去吧。终于来了，快开护山大阵！来查一下道爷的剑，定叫你有来无回，逍遥剑阵，云山神将。住手！你的元神似乎很好吃的样子。妖孽住手！还不乖乖束手就擒！降魔阵，这就是你们的陷阱。我们可是等了你很久了。
铁阵。还以为你们能有多大的本事，没想到也不过如此。本座追随魔神之时，继则出皇，才配与我动手。面休要口出狂言！今日此地就是你的葬身之地。紫英在何处？为何今日只有精面医疗在此？怎么这么大动静？经面恐怕拖延不住，我得抓紧些了。我记得般若浮生中，明夜将洗髓印封印在了那灵台之上。洗髓印与魔神气息相同，威力非同小可，既无法摧毁，为今之计，也只有封印在这水镜之下，借神力永镇于此了。不好，灵台有异动。老曲，别动！上面弟子都已经回来了，许是他们声东击西的诡计。先除此疗，不要上他们的当。魔物住手！有我在，你带不走洗髓印。
你本就是天生邪骨，注定成为魔神。你是魔神啊！你本就是这世间最大的诅咒。这是你的宿命。成魔成神，在你一念。明夜，你为何选我进入你的般若浮生呢？今日，你带不走洗髓印。一个小小的仙门弟子，竟然可以封印洗髓印。建议破。不对，灵台有变。
唐九明，这是分上。唐九明，别被魔气蛊惑，快醒醒！500年了，魔胎终于被我找到。看来他们找到了，终于把符咒打了进去。魔神，害你万万没想到吧？替我解封的是你最忠心的2个部下，被你夺走的自由，如今我已经夺回来了。谭太清，你本就是魔胎，怎可忤逆吾的意志？带着洗髓印融入你的心脉，吾便要苏醒了。唐九明，唐九明。唐九明，醒一醒！唐九明，
今天把他们也给我端了！金面，无需恋战，我们走。真是没想到，让他们逃了。莫非是有人泄露了我们的计划？此次仙门大比竟然走漏了风声，让二魔钻了空子，是我疏漏了。没想到他们来这上清神域，是为了偷盗魔器。也罢，老徐啊，这个事也怪不得你。 这叫做灯下黑。谁能料到魔气洗髓印竟然藏在上清神域的灵台之上呢？所幸这次九民和苏苏拼死替我们抢回了魔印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二魔抢夺不成，恐再生奸计呀！师傅，山门外警戒结界异动。 似乎是有魔族来犯。恶人擅闯仙门重地。你们都退下吧。老兄，睽违已久了。弟兄被魔神囚禁万年，今日终得归来，实在是可喜可贺呀。这1万年。 如同过眼云烟啊！依我看，这仙门装扮就挺适合你的，你就留下来暂住吧，也好让你俩团聚一下。爹爹找我来，不知何事。若是苍九民的伤势，刚刚已经按照您的指示，把苍九民交还给赵幽伯伯带回去静养了。孩子。 苏苏，你是谁？到我身边来。你为何会知道我的名字？原来是你。苏苏，你们认得？我曾去过荒渊，同他说过话。你那个时候冒冒失失跌进来，若不是我及时察觉。 你当时便会粉身碎骨了。前辈相救之恩，苏苏感激不尽。看来你们二人还真是颇有缘分呢。苏苏，你过来，快给你父亲跪下叩头，以报答他生身之恩。哎，不，我虽然是他生身父亲，但是。 我未能尽一日抚养之责，今日能够骨肉重逢，老天已经待我不薄了。父亲，爹爹，这怎么回事？此事说来话长。万年前诛魔一战，网之主倒戈重伤魔神，却被魔神封印在荒原。数十年前。 我与魔修苦战，重伤坠入荒原，险些被万妖吞噬。幸好我坠落在地面洞口之外，他竭力用魔气罩住我，驱散了众魔。我这才侥幸保住了一命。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我便答应他，为他寻回他与亡妻初皇的凌乱。没见过，没有，未曾听闻的。 多谢。
好在有心人天不负，最终让我找到了他。那凌乱极难孵化，我便将它置于须弥座灵井之上，受天地间纯净灵气的滋养。后来，卵中有了胎动，我又将他的元神投入人间，不断轮回历劫，希望有朝一日可以有破壳而出的机缘。他诞于天池灵井之上，乃这天地灵气所种，所以我为他取号玉灵。当年初皇陨落，身躯化为重羽空猴，是衡阳宗的重宝。我将空猴赠予那个孩子，希望在冥冥之中，他能得到他母亲的庇护。原来那时我见到的是我的母亲。爹爹将我的元神投入人间，不断历劫，所以才会有500年前的叶夕舞与我长得一般无二。或许他便是我的一世恶魂，历经一世本该元神归位，却因劫雷而损坏。也正因为此，500年后，我的肉身才会无火自焚，在须弥座休养10年，直到历劫结束，方能真正醒来。事情就是这样，苏苏，爹爹瞒你这么久，你不会怪我吧？苏苏，你不用逼迫自己。你若是不愿意认我这个父亲，甚至恨我，都是应该的。我不是恨你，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没有关系。你听说了没有？今日擅闯山门的那个，就是万年前统领万妖的网之主地冕。这你就有所不知了吧？人家的发妻可是雨神初皇，为了寻找魔神的弱点，才以身试魔的。传说里不也说过吗？就是他手人的魔神。这么说，他也是不容易啊！忍辱负重了那么久，终于可以恢复身份了。仙门各派应该善待他呀。是啊，他可是诛杀魔神的大英雄啊！村上的洗髓液封印破除之时，竟然也聚齐了姐姐的元神。姐姐，你终于醒了，村上这是又救了你一次啊！
姐姐。万年前，姐姐你元神受损，才被尊上投入人间历劫。现在你元神修复归来，我们姐妹终于能够团聚了。妹妹，姐姐。苏苏，既然你已经知道了自己的身世，所以你出关后的这些变化，自然也就都有了答案了吧？凤凰一族天生适宜修行无情道，那是成为神的捷径。但是此事还得由你自己来决定。爹爹，我知道了自己的来处，就更加坚定了自己的去处。我的母亲被魔神所杀，父亲又曾被其禁锢。于公于私，对抗魔神都是我的使命。要是魔神真的重临世间，那么4州3界，唯有真神才能与之抗衡。只是如此重担，全部交于你一人来承担，这……请爹爹放心，苏苏保证，魔神不会再有重临的那一天了。虽然澹台境的邪火已经被抽走了，可是魔胎的身份还是过于特殊。这一切，还是等我真的毁掉邪骨以后，再告诉他们吧。只是，我的无情道修炼的实在是……那人是谁？他叫做叶希雾。可惜，我犯了一个无法弥补的错误。他死了。人死不能复生，请你节哀。原本，我想将自己与他一起付之一炬，
可有人告诉我，这世间有幽冥之水，汇聚着三界的元神。我为了能再次见到他，找到了幽冥之水。我在幽冥川中寻了他整整500年，日复一日，被弱水灼烧肌骨，痛彻百骸。直到后来，我已经感觉不到痛，也感觉不到自己还活着，可我却还是没能找到他的元神。后来呢？直到有一天，我觉得自己就快要死了，幸而被赵幽真人所救，成为了逍遥宗的弟子。这便是我500年来所有的经历。九明师弟说这些给我听，不知何意。幽冥之水没能帮我找到叶惜武，但我却读到一种聚魂法阵，它可以帮我找到叶惜武的元神。可这种阵法却需要无垢灵体的血作为引子。不知李姑娘可否能帮我找回我所爱之人？若我真的能够寻回他，我愿意倾尽自己所有的一切去补偿他，哪怕是他想要我这条性命，我都可以给他。我帮不了你，逝者已矣，你既已改名换姓，从头活过，何不彻底忘却前尘往事？你心里的那个叶惜武，早就已经不存在了。不存在了？什么叫做不存在了？你们有着一样的面孔，有着一样的性情。玉林仙子，你就是叶惜武，你为何都不敢承认？你知不知道？你甚至都不敢看着我。你听说过庄周梦蝶吗？什么？你就当叶惜武是那只蝴蝶，恍如一梦，醒了就该散了。散了？如何能散了？500年了，我从来都没有忘记过他。我看着他笑过，看着他哭过，他拥抱过我，保护过我，他爱过我，恨过我。即便这真的只是一场梦，你将我遗弃在梦里，我又如何能够轻易地醒过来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
这次仙门大比，我给了你那么多法宝，就是想让你拔得头筹，给我们赤霄宗争争气。你倒好，不想拔得头筹也就算了，你干嘛要去调戏人家姑娘啊？你说你怎么这么不争气呀？那我还受伤了呢。你都不帮我出气，我还帮你出气？我现在都没脸见人了。你什么时候能够像苍九明和宫野纪无那样给我长长脸？我倒是想像他们那样，可我压根儿就不是那块料啊！您天天就知道让我用功，就不是你也用功，再生一个像他们那样的。你快胡言！你在这儿跪够12个时辰，好好反省。哼！苍九，你给我等着！小爷我早晚让你身败名裂。所以，你和苍九明500年前就认识，还是一世的夫妻。个中缘由复杂，是我不便解释。总之，苍九明曾是我500年前立的一劫。难怪你在出关后，便一直郁郁寡欢的，好似变了一个人。师兄，我不想骗你，我与澹台烬之间已尽成前尘往事。可我与他重逢之后，我才明白，就算我与他无法再续前缘，我的心里再也不能装下别人了。素素，你跟我说这些是为了……因为我再徘徊不定下去，只会更加对不起你。我明白了，素素，你不必感到内疚，是我不够周全，没能早些察觉，才让你一个人痛苦良久。我虽心有不甘，但无论如何，我都希望你可以按照自己的心意得到幸福。放下一个人的确不易。对不起了，大师兄。长痛不如短痛，这么走，对你我才是最好的选择。你若是真的想偿还，就忘掉过去，好好做你的苍九明。而我，是掌门之女黎素素。如今魔神又将离世。我已经决定要修无情道，终此一生，除魔卫道。又是魔神，
魔胎现世，魔气认主，魔神便会复活。三界将面临灭顶之灾。听说前一阵子那次荒原大战，就是四鹰惊灭那2个魔神余孽搞丢了魔胎，所以他们才四处为祸，企图通过魔气找到魔胎。听说前一阵子那次荒原大战，就是四鹰惊灭那2个魔神余孽搞丢了魔胎，所以他们才四处为祸，企图通过魔气找到魔胎。无论他是叶修还是厉素素，魔神的威胁始终都是我们之间的阻碍。只有找到阻止魔神重临世间的办法，我们才能重新开始。如今的我，对魔神知之甚少，如何能与他周旋？既然魔神让四阴精灭来复活自己，他们一定知晓有关魔胎的事。如果我能摆脱魔神的控制，或许这就是阻碍魔神复生的希望。这就是荒渊了，和当初在般若浮生中看到的一样。若想了解魔神，深入魔窟，找到四阴精灭，便是最快的办法。这里地貌复杂，仿佛迷宫。如何才能找到他们？小妖尽力，行动力引。而魔所在之处，魔族气息必然会强盛，顺着魔气，一定能找到他们。好重的魔气，应该就是那个方向。让我去会会你们。地面那个老匹夫竟然真的跑了，柱上的万年封妖印竟也没能困住他。不对，难道是他上次在给我们的符咒里搞了鬼？我就说这个老匹夫怎么会答应得如此痛快？若是让我再见到他，定要将他碎尸万段。那是什么？这万年里，吴教与你们去办的事，怎么样了？四阴，恕属下无能，耗费了人间500年。刚刚才寻找到尊上魔胎的下落，如今他藏身仙门，还需些时日。待属下唤醒那魔胎体内的邪骨，尊上便可复活了。尔等在荒渊中尘封万年，
如何知晓邪骨是否还在魔胎身上？倘若邪骨已经被毁去，吾还能复生吗？尊上不必担心，邪骨是无法被毁去的。它承载着您的意志，只要三界众生无灭，恨苦不绝，便永不消亡。可吾仅留下了邪骨，左右不了那魔胎的意志。没有人能违抗邪骨的意志，也没有人能阻止您的复生。现身。哦，你们如此有把握？尊上请放心，除了您自己，没有人知道您计划之中的破绽。我就知道是你小子在装神弄鬼。区区一具魔胎，不过500年的寿数。你又怎么会知道万年之前魔神复生的计划？这就是你对待尊上的态度？你只不过是肉体凡胎一具，有幸被尊上选中做了他的魔胎罢了。不要觉得你有多重要，待我们集齐3魔器，开启同归道，不管你愿意不愿意，真正的尊上一样会归来。不过只要你乖乖留在荒渊，我还是会善待你。毕竟你是尊上的魔徒，这也是你的荣幸。荣幸？哼，你错了。我不是你们的尊上，现在不是，将来更不会是。来就来，想走就走的吗？他已入仙门，一心向着正道，无论我们说什么都不会听。可就这么轻易让他走了？毕竟是尊上的魔胎，一只狼又怎可能一直藏匿在阳泉之中呢？父亲。如果他只是魔胎，又怎么会知道万年前的旧事？
不能让苏苏涉险，来试探一下虚实。他所用的竟然是仙门术法，可他明明是魔胎，实力不该仅限于此啊！再试探下。父亲，苏苏，你不要过来！你有所不知，他是一个……女儿知道。我知道父亲在想什么。可我们眼前这个人，他是苍九民，是逍遥宗的弟子，不是别人。课中缘由，恕女儿不便言明，但请父亲信我。好的，苏苏，你放心吧，今天我不会伤害他。但你也要相信父亲，此人身世复杂，远超你想象。今后你该离他远一些，千万别被他蛊惑。不过我向你保证，只要他不伤害你，我就不会对他出手的，也会替你守住这个秘密。原来如此，网之主竟是你的生身父亲。此事只有爹爹和昭幽伯伯知晓，在外人面前，你只当不知便是。你也不要怪他，他只是曾折劫尸魔，又与魔神有血海深仇，一时错认了你而已。说到底，他也只是一个迷途知返，想要亡羊补牢的可怜之人。叶希雾，我不叫这个名字。我认识的人，他就叫叶希雾。那不是我，你认识的，也从来不是我。谭台烬，你被我骗的还不够吗？但我从来没有骗过你，我一直都是谭台烬，不是你害怕我变成的那个样子。叶希雾，这500年。我每一日都会将与你在一起的每一个片段仔细回忆，况且我也在仙门中生活了一段时间。你所担心的那件事，如今我也猜到个大概。我不是魔神，不管你愿不愿意告诉我真相，我永远都不会变成那副模样。这个秘密，我还是会替你牢牢守住。不知道，对大家都好。洗髓印的事，我也会替你隐瞒。还有一件事，洗髓印不是我接触的第一件魔器，还有一把魔弩。我同你说过，500年来。我都在幽冥川寻你，也是在那里意外地发现并融合了屠神弩，也是这股力量将我从幽冥川送出，这才有了师父将我捡回一事。我也不知道如何才能够将其取出，但我醒来的时候，就已经在逍遥宗了。你若是不信，可以去问我的师父，赵幽掌门。不用问了，都好了吗？我只是被洗髓印反噬，受了些小伤而已，已无大碍。我是说，你在幽冥川中被灼伤的地方。已经被师父治好了。那就好。你说叶惜雾只是一场虚梦，可是
在上清神域，我见到万年前被砍断的红奈果树，都有重来一次的机会。曾经的网之主地冕，也有重新来过的机会。若是苍九明和黎苏苏从头开始，你说还会不会有机会？九明师弟，你我如今这样同门相称，不是很好吗？何必一定要回到从前呢？对不起，谭太监，我不能在此时答应你。也许我该离开你，也离开这里一段时间，去散散心，避免见面，这样对你对我都会更好。一休，难道你真的相信地面所说，认为我是魔神？我许你500年，过往种种，我绝不能轻易舍弃。更何况，我是人，我会成为人，我可以自己决定。我一定要向你证明，我不是魔人。从前，是你闯入了我的生活。今后，也轮到我来与你纠缠。妹妹近日时常出神发呆，莫不是有何心事？是啊，我在为一个不听话的魔胎而忧心。莫不是前几日灵台上与我们交手的那个人？我认识他，他是我历劫时候的仇人。那他果然就是500年前一月族丢失的那个魔胎。他本该拥有魔神无上的力量，现在却非要躲在仙门之中自欺欺人。这魔胎屡次忤逆尊上意志，如今竟还是姐姐的仇人。此人阴险狡诈，诡计多端，你千万不可以信他。我在凡间历劫时，吃足了他的苦头，强取恐怕难以达到目的。不如让我来帮你一下，把此事促成。若有姐姐相助，一定可以复活尊上。如今普天之下，人人都惧怕魔神附身。如果要是让他们发现，魔胎竟然就养在他们眼皮底下，仙门必然会互相责难，乱作一团，而魔胎也再无安身之地，只能乖乖回到荒原。果然聪明。这便是他的过去，其中必能发现其软肋。他竟然也在。谁？立在苍九明身边的那个人，是一月族人，如今是金密手下。你是说念白羽，如今也在荒渊？正是。那么如今，我们来做件好事吧。都听姐姐安排。曲掌门，师父。陛下。念白羽。九民，你认识这个小魔修啊？是。500年前在景国，他是我的随从。我们主仆失散时，我还未入魔道，
后来是我误入歧途，与他无关。那这么说的话，你是弃暗投明，来到衡阳宗，寻找救主了？是。念白羽忠厚善良，我相信沦为魔道绝非他的本性。希望掌门能念在我们相交多年的份上，给他个机会重新来过。陛下。既然你替他说情，那就留下吧。多谢曲掌门。谢掌门。起来吧。陛下。你快起来。陛下，我已经不再是什么君王，也不再是谁的主人。起来。白羽，无论过去如何，所有事情，如今都可以重新来过。你可以不用再守在我的身边了，不管是留在衡阳宗，还是回到夷月族，你都可以自己选择。我想留下。好，你我兄弟二人时隔100年还能团聚，实属不易。先去安置下吧。怎么是你啊？月牙。掌门说来了个魔修，让我带去安置，没想到是你。你一个紫绣州弟子，怎么又成魔修了？月牙姑娘，对不起，我。既然掌门让我安置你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尽职尽责，好好照料你。跟我走吧，大骗子。好厉害！师兄，我不想骗你，我的心里再也不能装下别人。我明白了。谢谢神仙，帮我们打退了妖怪。姐姐，你看，这个真好看啊！这个给你，来，我看看。墨女大人，快点啊！你这开绣坊的法子着实是好，不仅可以配合司营大人完成任务，还可以吸引一些好色的狂悖之徒前来吸食精气，也不会有人怀疑。我经历了万载轮回，也算是看破红尘了。现在暂别荒渊。若是能给姐妹们一个安身之处，也是功德一件。谢谢墨女大人。仙门的人来。仙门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
公子来我这绣房，不知有何贵干？林长，我喜欢你，不是因为那缕情丝，而是因为是你。可惜这些事还没能让你知道，你我此生的缘分就已尽了。小丽，怎么不说话呀？原来是来了个俊俏公子啊！探妖灯并无异常啊，在下宫野继武，我乃长泽山衡阳宗弟子。今日原本是要去景国都城，不慎误入此地，叨扰了。原来他也成了仙门弟子。小女子姓莫，公子叫我莫女就好了。我是这座绣房的主人，她们是这儿的绣娘。莫姑娘，我方才察觉这附近有妖气，担心妖孽游荡，不知你们可曾遇到过？公子，我早前听说景京里闹了妖怪，莫不是那妖怪跑到这儿来了？姑娘不必慌张，我手中这探妖灯并无反应，现在那妖精应该不在附近。这是驱妖符，妖祟遇到会惧怕，你将它贴在门上，可以作为防护。那我就替姐妹们谢过公子了。对了，公子要去景京吗？我这儿有马车，可以送公子一程。不了，太劳烦姑娘。不劳烦，相逢即是有缘人。我本就要进城采购丝线，一个人行路也有些怕。既然顺路，那便与公子同行吧。那就有劳姑娘了。念白羽，你不老老实实在房间里面背口诀，跑到这里来做什么？一整天都不见苍九明师兄，不知道他干什么去了。苍九明，小师叔说他想去景国散散心，估计啊，苍九明也是跟着去了吧。他们去景国做什么？你是来我们衡阳宗盯梢的吗？怎么事事都要打听？你怎么这么紧张啊？开玩笑的，真是块木头。主上去了景国。只要魔胎现世，魔神便没有不复生的道理。素素这孩子单纯善良，但心存侥幸，恐怕会酿成大祸。我不能这样袖手旁观。轻蔑的魔音咒，如何了？燕白羽那个小子传来消息，那魔胎去了景京，没想到他还真是个情种。既然他那么在意那个小丫头，不如我们好好加以利用，就用这个小丫头的命，好好逼他一把。
奇怪，这条街道应该很热闹才对，如今怎么一个人也看不见？这位大哥，请留步。你是何人呢？为什么在此？我路过此地，想在此借宿一晚，却见这客栈关着门，不知发生什么事了。你还是赶快离开这里吧，这里一入夜就妖物横行，都闹了有大半个月了，人心惶惶，谁还敢出门呢？你要住宿，还是另寻一家客栈吧。哎，为何啊？难道偏偏你家的客栈住不得？那妖物专挑落单的旅居之人下手，这条街上也就我这间客栈还未遭毒手。不过，也快了，再不关，我早晚也跟着完蛋。这妖物如此猖狂，难道就没有捉妖的术士对付他吗？哎呦，要不怎么说这妖物厉害呢？官府已经用尽了手段，就是抓不到他呀。哎，我劝你一句啊，赶快离开这里，保命要紧啊！哎。玉灵仙子脚程好慢，叫我好等啊。反了。澹台烬，你怎么跟狗皮膏药一样？我好不容易有机会下山散散心了，大路朝天，我们各走一边，行不行？终于开口说话了。我刚刚还在想，玉灵仙子下山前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成了哑巴了？你这样死皮赖脸的跟着我，和泼皮无赖有什么差别？哎，玉灵仙子这就冤枉我了。我这不是在跟着你。即便是隔了500年，这景京的泼寒节还是1年1办，各地人士都会来凑热闹。我本就是景国人，自然会出现在这里。若真要论一个先来后到，那应该是你跟着我才对。澹台烬，你在逍遥宗净学那油嘴滑舌的功夫了是吧？不好好修炼，出门在外就不怕碰到个妖怪？哎，没关系啊，有玉灵仙子在，宁洪福齐天，可以罩着我。哼，说不过你，你自己玩吧，我先走了。也不知道小师妹如何了。出来了这么久，该回去了。不如就当这景京是最后一站。如果还是不能忘掉素素，我便去找师父延命。公子着急去景京吗？这么急着去景京做什么？除妖？我是去寻找一个答案。不过路见妖魔，自然是要出的。萧离，如今我也是妖仙了。你若是知道，不知会是什么表情。墨女听闻景王悬赏天下术士除妖，那景京妖怪似乎凶恶得很。公子此行务必要小心。你看吧，你一来景京就闹了妖怪，有你在，果然没什么好事儿。那玉灵仙子可得赶快除了那妖怪，不要堕了自己的威名。
给他开一间，离我那间越远越好。好。小人之心。给。哎呀，仙君，您起得真早啊！大师兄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在请经捉妖，没想到会遇到你。啊，你们也是要捉妖吗？嗯。师兄，你来的正好，捉妖这事儿你最擅长，快帮我们出出主意。好啊。唉，看什么？好看才看啊。所以，根据景星百姓所提供的线索，和我们现在所了解到的情况，这妖怪会变换形貌，还会毒仙。还有，一旦入夜，他们还能蒙蔽仙门法器，所以一般术士对他也只好作罢，必须要知己知彼，才好去冒这个险。我在藏经阁读过一本《猎妖图志》，上面讲，有一种叫夜魅的妖怪。可以变换形貌，专爱吸人脑髓，且喜欢痴男怨女。若人心有所思，他便会乘虚而入。师兄说的这本书我也读过，那本书中记载了一种法器，可以用来追踪夜魅。不过这法器的名字我记不起来了。没关系，我现在就引鸟兽传音回门派，让念白羽去藏经阁查一查，将那法器送过来。我明明记得就在这附近的书架上啊！哎，你看那个，是不是他们找的那个书？夜魅。哎，找到了！夜魅嗅觉灵敏，可嗅到人心所居所爱。嗅觉灵敏，必然惧怕强烈的味道，可以沿途泼洒符水，来限制夜魅行动范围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可用聆听国产的红丝，散布在此妖必经之地。红丝会附在夜魅身上，无法除去，可为追踪者指路。尤爱衣着华丽的落单男女，变成其恐惧或爱慕之人，蛊惑人们进入其制造的幻境，趁恐惧最盛之时吸人脑髓。爱慕之人，你不要乱抓重点。然后我们三人分头行动，在未洒符水的街道上守株待兔。景京有条三岔路，只有一个出口，便由我守在出口，定让他无处可逃。这个办法好啊，总有一个人能等到夜魅。什么佳偶情深，都比不上这杯中酒叫人快活。神明保佑，苍天保佑，神明保佑！千万别出什么岔子，我手上就这么点基业，可别都毁了呀！小美人，乖乖入睡，告诉我你爱慕什么，恐惧什么，别忘了把另外两个拖住。
别让他们坏了我们的好事。放心吧，司营大人，属下这就去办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哎呀，怎么弄不掉啊？姑娘，夜已深了，你为何独自在此处？姑娘，你这是？娘子，原来你在这里。怎么，就一会儿功夫不见，就这么想我啊？给我现形！可恶！不知道他们俩那边怎么样了？你就是那个叶妹？等等，别杀我！我不会杀你的，你会被交由景王。由他来裁断你的罪行。师兄，你心中的那个女子，我曾见过。想不想知道她的事？你们从小一起长大，照顾她的是你，陪她读书修炼的是你。等了他10年的也是你，就连你师父也觉得你是个值得托付的人。妖言惑众！我喜欢他，与任何人都无关；他喜欢谁，谁喜欢他也与我无关。收！宫野纪无，你真的一点儿都不好奇？那苍九民曾娶她为妻，与她同床共枕。你喜欢的师妹是个有夫之妇，她不喜欢你，她喜欢别的人，她嫁给了别人，她不属于你，不属于你。宫野纪无，算你运气好。怎么会这样？是你。这里有打斗的痕迹。糟了，苏苏。司营大人，是属下低估了那魔胎的能力，而且魔女大人突然……你真是太令我失望了。魔胎你对付不了，那个宫野纪无你也控制不住。你先起来，你给我听着，我们今天的目的是魔胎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我要你现在就回到他那个仙门小情人的梦里，去看看魔胎的弱点究竟是什么。
这些，便是那魔胎无法抗拒的弱点。只要让魔胎相信，魔神是他无法逃避的宿命。司鹰大人，你一定能够得偿所愿，将魔胎牢牢控制于股掌之中。总算有点意思。去给那魔胎送一份大礼。我怎么会在这里？这是荒渊，我怎么又回到了这里？魔神，又是你！你把我带到这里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吾正想问你，身为魔胎，却一直躲在仙门之中，你以为这样就真的能改头换面了吗？你好好记住吾这副面孔，这才是你未来唯一的样子。你错了，我过去曾是魔胎，但是现在我是仙门弟子苍九明。很可惜，如果你魔胎的身份暴露，你的同门还能容得下你在仙门吗？能不能容我？与你何干？愚蠢之极！明明是狼，非要披上。可以摘下你的面具了。没想到吧，师父。谭太监，你以为通过欺骗吾的感情，就可以解救三界苍生吗？真是可笑！你都看到了吧？记住这副令你害怕的面孔，这才是我本来的面目。不对，这不是真的，这是那妖物制造的梦境。澹台烬，你只能是吾。苏苏有危险，我得过去救他。
原来自始至终，你对我还是心怀恐惧。金灭，你躲在这里干什么？让你去做的事情准备好了吗？刚刚出去转了一圈，破寒节还真是热闹，这么毁掉还真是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这泼寒节对那魔胎来说意义非比寻常，只有在这儿才能让他彻底认清自己是谁。对，对。这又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我，这个是你。传说把我们俩一块烧了，就能驱邪避难。你说这人间习俗，是不是挺有意思？金灭，你不会也像那些凡人一样，生出多余的情感吧？别忘了，我们的任务只有魔胎。过了500年，这泼寒节看起来还是那样热闹。放心吧，噩梦已经结束了。这泼寒节不会出现魔神的。那什么，昨天那妖物他就是……所以我还是你最害怕的人。不是的，我相信你说的。你不是他，你绝不会变成那个可怕的样子。你怎么知道那一定不是我？你绝对不会伤害我，以前不会，现在更不会。你从前是澹台烬，现在是苍九民，是逍遥宗最具人善之心的仙门弟子。你不是他，也不会变成他。我相信你。我知道了。知道什么？妖怪变出的那个样子，我曾经也见过。就是当年在城楼上空，在劫雷里，你让我看到的记忆中的那个人。樊笼之中来世宿命，向何处谈？深渊之中时空轮转，心在呼唤。黑暗中只有你，他就是魔神。你知道了。在逍遥宗的时候，你就猜到了。是啊。自从我拜入仙门，总是会听到大家谈起魔神，议论魔神。我担心他们所说之人就是我，预言所指之人也是我。我害怕有一天会被揭穿，怕他们会发现我就是仙门当中人人都想除之而后快的魔胎。